中央是太极图，阴中有阳，阳中有阴，一阴一阳之谓道，出自《易经》系辞。圣人孔子大师，成至圣先师孔子的话呢，一阴一阳之谓道。你看阴中有阳，阳中有阴，白色代表阳，黑色代表阴。然后这是八卦吗？八卦，先天八卦是乾兑离震巽坎艮坤。乾兑离震巽坎艮坤。外面是后天八卦，你看从最下面开始，然后顺时针，乾坎艮震巽离坤兑。乾坎艮震哦，那巽呢？巽是另外右边的右下角开始，巽离坤兑，不对嘞，这是乾坎艮震，好像对，那右半边的不对嘞。来看内圈，先天八卦日，乾兑离震巽坎艮坤，乾兑离震巽坎艮坤，乾兑离震巽坎艮坤，又好像不对嘞。乾坎艮震巽离坤兑。先天八卦乾兑离震巽坎艮坤，有没有找到巽坎艮坤？巽是下段的，就不像。那后天八卦呢？乾坎艮震巽离坤兑，乾坎艮震巽离坤兑。内圈呢？内圈从左上方11点钟方向开始，乾坎艮震，中央向外看哦。乾坎艮震巽离坤兑，巽离坤兑。这样对了，这是后天八卦了。后天八卦从左上方11点钟方向开始是顺时针，乾坎艮震巽离坤兑。后天八卦，那外圈呢？外圈可能是先天八卦，乾兑离震巽坎艮坤，那乾呢？乾正最下方，对呢，乾兑离震巽坎艮坤，加5星。